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手机糖，里边是小彩豆，曲奇蛋。 小哨子，还有一个小糖果，汉堡糖，里边是小包子，骰子糖。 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卷卷糖，把它拿下来。哇塞，是一个卷卷糖。里边是卷卷糖。 给它卷起来，小公主们为姐姐加油，把这边全部点亮，给它卷一卷。哇塞，看着就好好吃呀！真好吃！我现在的心情就像你们手机里的第3个表情包。草莓味的真好吃，还有一个绿色的。 再来尝一下这个绿色的，酸酸甜甜，特别好吃。还有最后一个，还有一个跳跳糖。 我们再转一次。哇塞，是一个蜘蛛侠奶酪棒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车钥匙糖。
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橙子小软糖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是个小熊软糖。